Hello， 大家好，这里是主机交易速报，我是你们速报局雷炫啊。今天给大家带来的最新游戏试玩呢，是刚刚登陆 Steam 平台的一款独立游戏啊，名字叫做 Uncle Chop's Rocket Shop， 乔普叔叔的火箭店啊。这是一款 roguelite 宇宙飞船维修模拟游戏啊。起床打卡修理飞船，结识朋友和敌人，支付租金，升级你的工作室，思考存在的徒劳，上床睡觉，每天不断重复。我们今天就一起来试玩一下这款游戏吧。难度这个是没有时间压力，每天限制3项。默认工作，每天工作不限力失误，这个吧。起床啊，早上起床了，来吧。怎么我们是住在火箭里啊？嗨，继续对话是 E。你一定就是那个新来的吧？稍后我再向你自我介绍啊。现在你得去跟老板谈谈。OK。他会给你入职，如果我是你的话，我可不会让他久等。他就在你左边那里。OK。结束以后来这里找我。好。可以手柄操作吗？哦，可以。太好了。叫肖普叔叔，好像是。你好，尊敬的贡献者，感谢你选择肖普叔叔作为你的企业赞助人啊。你跟我想象的不太一样啊。恭喜你成为小梅萨火箭商店的新业主。我需要询问你是否已经阅读并同意这份合同。你需要支付定期的租金还款才能获得新的工作，还得交租金啊！我不是替你打工吗？你有2天的时间准备并开始经营啊！那个呆头呆脑的卓斯 ，OK。之后你需要在4天后支付首笔租金啊，280。这是又要维修又要还租金啊！这是什么呀？幸运房东家那个什么维修模拟。只要照他的话做就没事儿啊。我叫卓斯，经营着这家咖啡馆，很高兴见到你。稍后我会带你四处看看，方便你上手工作。但现在我们得先做一些其他事情。OK。当肖普叔叔的机械师死后，继任者就得负责埋葬他的尸体。啊？我还得给人家埋尸体啊？哪个啊？哎，还真有尸体啊！哈哈，天哪！我觉得我要我们得赶紧把它处理掉啊！就把它塞进你来时乘坐的太空舱里，然后发射到太空里吧。笑死了！人死了就把它发射到太空舱里边是吧？等等，那本书我认得应该很重要。哦，还有一本书是吧？这是什么？这怎么用啊？哦，我要把他的胳膊拿开啊，还得拿取2T。OK， 这是什么呀？魔法书吗？怎么还搞个这种动画？哎，怎么卡住了？我记得那本书啊，里面记载的都是你工作需要用到的东西。如果我是你，就把它熟读几遍。OK。太空舱的侧面有一个控制面板。一上来我们就处理尸体，可还行？这怎么用啊？哎，我怎么前往模块？哦，来给它拉下去，是不是？好。哦，起飞喽！抛尸太空呀！耶，终于送走了。现在是想要做的最后一件事，就是去给你的新住处通电。我们是住在地下室吗？你需要给房子使用的燃料罐补充燃料，别担心，非常简单。OK， 取出燃料罐，我带你去看看你的车间。这里是燃料罐是吗？魔法，这是什么 ？LB 魔法书，我们来看一下啊。2T 是放大和缩小，左右可以切换，上下可以切换这个。
OK， 我怎么退出啊？啊？通过侧面，上下通过侧面的选项卡。我怎么退出啊？我退不出去了，是怎么回事 ？OK， 等会儿我们把这个那个罐子先给它拿出来啊。这个罐子我怎么给它拿下来呀？怎么感觉出问题了呀？这个吗？不对呀，应该是这个是吧？这怎么给它拿出来呀？哎，这怎么给它拿出来呀？这怎么好像卡住了呀？这样好像就是松了，但是我们好像还是没法选中这个呀。我怎么把这个给拿出来啊？哎呀，这里我们就用键鼠吧。我感觉它应该是这个什么不太好。这是什么呀？这是啥东西啊？没太懂这是什么用。它这个下不去的话，我们应该怎么搞啊？看看啊。蜂巢 V2，哎，怎么这么小啊？我感觉这游戏的这个操作现在有点奇怪，你知道吧？我怎么把这个给它关掉啊？这个给它关掉。这个书我怎么放大呀？康利福德工具托盘，然后呢，电池啊，我们来看一下，向下，然后使用2号工具松开螺栓，然后拉动黄色。哦，懂了，2号工具。是要这么往上给它松开啊？哎，这是松完了吗？这是松完了吧？好像没有啊。哇，它这个这么拟真吗？好，把下边这个也给它松开啊。这个看起来还是得键鼠啊，它这个手柄操作就不太好用。OK， 来吧。好，拿出来了。然后嘞，大哥，你取出了燃料罐？对呀。接下来跟我去车间吧，走。这是个什么呀？当前无法使用，现在还。进来可好啊？哦，我忘了这个。我们清理了一堆垃圾后，买了几台新机器啊，但我还没拆开。那2个箱子里装着一个燃料补给站和一个商店。你去把它们拆开。啊？拿取燃料补给站，给它放过来呗。好，好了。你房子里的燃料罐坏掉了，你可以把它扔掉，然后从商店里再买个新的。OK， 这么好啊！买一个燃料补给罐，这个对吧 ？OK。那这个旧的，现在去燃料补给站补充燃料吧。不要加得太满，它满得太快，如果你不小心弄坏了啊。我们来看一下啊，
燃料补给站，导航至相应的魔法书章节。哇，这个这么复杂吗？哎，我怎么没拖出来啊？哎，哎，为什么呀？为什么拖不出来啊？将物品投入垃圾箱以销毁，这个不要的就可以给它扔掉了。这个感叹号是干嘛的呀？看一下啊，怎么换这个罐子呢？燃料，我操，这么复杂！拆卸燃料罐，按图所示的编号步骤拆卸，要将燃料罐重新装。我怎么给它加油啊？哦，燃料补给站在这儿。怎么给它放大一点？燃料罐加注过量会导致爆炸，因误用产品而致使的损失，公司不承担任何责任。1、2、3，看一下啊，把这个罐子放进去，然后要按住3。这是啥意思呀？20要给它掰到上面，然后3是要按住了。3是要按住往下，然后一直加满的时候给它松开，对吧 ？OK， 大概懂了。来吧。然后2给它弄上去啊，好，加到这个满的时候，又炸了 ，fuck， 这怎么办啊？这好像炸了，啊，这是什么？完了呀，太快了，我靠！不是。这也太快了，大哥！给拖到这个垃圾桶里扔了吧。哇塞，你这个真的有点太快了，太快了，大哥！不是又他妈炸了！你妈这速度也太惊人了吧！我能不能不装满啊？就装一点点儿？真无语了！这谁设计的呀？这么难装！天哪！哟啊 ！What the fuck！我多买几个好不好？多买几个啊！我真要崩溃了啊！一次只能买一个还，真的绝了！我们到中间就停。哎，是要拉啊！我傻逼了，是我傻逼了。我他妈忘了要拉上去，我以为不摁鼠标就可以了，实际上是要拉上去啊！他这个操作反直觉啊！走，我说呢，怎么一直有问题嘞？没满，这可以吗？完了。啊 ，fuck 了，这好难啊！这个节奏很难掌握啊。他这个走得太快了，
很烦。必须得完美的搞满吗？哦，好了好了好了，哦，太好了，很好。我们现在回你的住处，把新的燃料罐装进去。OK。哎呀，太难了，我的妈！把这个燃料罐给它装进去。好，然后好像要把这个螺丝给它拧上去，是不是啊？哎，使用鼠标滚轮，我怎么动不了呀？切换扳手的方向，哦。这个破东西，这它太追求拟真了，就是很难操作。好像到头了，应该搞不动了这里。我这个鼠标这个桌子上没那么大空间让它动。OK， 好了吧？好，充电。好，睡觉了该。哎呀，可算该睡觉了。来吧。起床。早上好，希望你睡了个好觉啊！现在我带你去看看维修站的其他区域吧。走。这么早就有这么多人了？好吧，这里是咖啡馆，我负责的区域。我的职责是让你的顾客在等待维修飞船时保持愉快的心情，所以尽量让我有个好心情，行吗？哈哈。现在我带你去打卡的地方。每天上班前，哎呀，还要打卡！天哪，过分！这怎么打卡呀？威尔伯，什么意思呀？要把这个放进去啊？然后呢？哎，打上了吗？困倦是什么意思？然后再放到这儿来，是不是就 OK 了？等会儿我看一下，看看这个打卡是怎么用。哪个是讲打卡的呀？克利福德。你们这个教学手册也太复杂了，大哥。我怎么没找到呀？这是不是就 OK 了吧？应该。这是打上了吗？困倦开哦，要用这个打一下，是吧？是吗？打上了吗？这样是不是就 OK 了 ？OK 了。你可以用这个电话亭给顾客打电话，总会有几个顾客在等着。有些工作很容易，有些都比较难。难度越高的工作，报酬也就越多，但花费的时间也会更长。OK， 只有一项工作我们要使用这个电话亭啊，教程星航破舰。OK， 家业站和某某机压制盘。走。哟，乘客是坐着飞船来的，我的妈哟！什么是卓斯啊？怎么做到的？我比你想象的更强大，恐惧吧，哈哈！现在去修理我那该死的飞船，修好以后就去按电话旁边的铃。哦，拿到从电话中打印出来的清单了吗？没有哎，怎么拿呀？哦，车间里有台新机器。好的，我们先去拿一下这个清单啊。代办清单
OK， 然后去我们的车间，把这是什么呀？加液站，打开工作清单。C， 将润滑油调到正确的油位。哦，将飞船的润滑油调节到，哎，那我怎么调节呀？加液站。第4页。啊，是这个吗？好像不是啊，我怎么感觉？这个怎么让它直接调过来呀？这个符号，燃料，润滑油抹，我的妈呀，大哥，你这是不是有点太复杂了呀？润滑油液味儿，A 键，这里是润滑油的液味儿啊，这里是出液口。C 是润滑油的操纵杆 ，D 是排热口 ，E 是面板插销。润滑油维护需要使用兼容的罐体，罐体可以从加液机器上加注。在安装液体罐之前，始终确保排出多余的热量。哦，还要按住了是吗？如果热量未能排出，散热器可能会损坏。我的妈哟！这是不是也太复杂了呀，大哥？这个是润滑油的罐子吗？兼容的罐体，那应该就是这个，是吧？应该就是这个。然后我这个是要怎么装呀？润滑油给它放在这儿，是不是就是用这个装啊？哎，怎么没有啊？这个加液的机器怎么用啊？加液器，这是导出按钮，这是排啊，这个是排液口，我的天！我们要润滑油，下边这是排液杆，这个是排液杆，这是导出口。啊，没反应呀？怎么用啊？看一下加液器怎么用啊？把这个导出液体，所以就是放在这儿吧，导出液体，然后按这个哦。那上边这个是干嘛呀？上边这个是把它导出来的。哇，它这个真的好难啊！我的妈！ W 和 S 来升高和降低飞船。W 和 S， 哎，这怎么升高呀？哇，好难啊！ 调整飞船 W 和 S， 哦，可以往下让它
哦，润滑油在这儿。我的妈呀！我的妈呀！熟悉内容，润滑油维护，检查液味最大和最小，最大不能超过2/3啊，上面得留一块。查看颜色，检查是否有块状物，排空液体从这个1里边排出去。哇塞，我真的看不懂啊！我这文科生看这个头都大了。我的妈哟！这我怎么给它放小一点啊？这好像就是没油了，对吧？给它加上呢，我看，哎，等会儿啊。加是怎么加呀？润滑油模块，泵，这个泵我怎么操作呀？我好像得先把热量给它排出去。打开维修口，怎么操作啊？出液口 ，B 是出液 ，C 是润滑油操作口 ，B 是出液口。这要怎么让它往里进呀？哦，完了，好像多了。哎呦，坏了，少了。哎呦，它这个度很难掌握啊，最大最小，好像又稍微小了。完了，又大了。完了，超时了。哎呦，有点难啊，这游戏啊。我的天，好难。OK 啊，那因为这个试玩时间的限制啊，我们今天试玩就给大家先演示到这儿吧。今天给大家试玩这款游戏，名字叫做肖普叔叔的火箭店啊。游戏目前也登陆 Steam 平台，大家如果感兴趣的话，可以去找一下。这里是主机游戏粗暴，我是你们粗暴就林雀。如果你喜欢本期视频呢，欢迎评论、收藏和点赞。我们下期节目再见喽，拜拜。